经常感觉到口干、燥热咳嗽，乌兰玉竹沙参汤，缓解肺部燥热引起的不适。来看一下这些材料的功效。山药补脾化痰止渴，护肝补气；玉竹化痰止渴下火，润肺美肤；白河下火化痰止渴，润肺美肤，还有健脾的功效。沙参化痰止渴，健脾，润肺，清热解毒。原来乌兰的功效也有解毒、化痰、润肺止渴的功效，它还可以改善消化不良、通便。将所有的材料清洗干净，红萝卜也要清洗干净。红萝卜也有去肝热、通便消食、润肺、清热解毒，还有美容的功效。姜去皮拍扁，姜的功效可以去腥，也可以提神，它还有健胃的功效。干无花果清热解毒、润肺，还有通便和消食的功效。一般我煲汤都是用鸡壳，将它的皮去掉，肥膏尽量留多一点，肥膏煲出来的汤特别香。倒入冷水，我这里是2到4个人的分量，将所有的材料都要移动一下，这样可以令到所有的材料不会粘锅。盖上盖子就可以打开炉啦，开大火。水开的时候将火转小火，再用小火煲2个小时。2个小时很快就到啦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先去盖子，哇哦，你看上面的鸡油非常多。先去盖子，你闻到很香的鸡肉味，鸡油煲出来的汤特别香。调一点调味料，盐，再将上面的油去掉。喝汤一定要将油去掉，这样的汤才好喝，口感非常好。你看1碗油太多了。乌兰沙参玉竹汤就做好了。这道汤对于肺热都有缓解的功效，所以有时间也来多煲一些这些汤水来喝，它可以润肺、祛痰，也可以通便消食。希望这一道汤水你喜欢。好了，今天这一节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一节再见，谢谢你的观看。